您好，欢迎您和我们一起关心台电的消息。台电营运网从102年5月1号开台至今，即将届满3年。3年来，我们用摄影机记录了台电公司点点滴滴的大小事，也走遍了山岭田野，寻访许多动人的人物及故事。我们秉持着初衷，希望能将台电的真善美传递给每一个人，也请您与我们一起分享营运网3年来的成长历程。台电影音网在102年的5月1号成立，透过镜头记录真善美的大小事。台电是一间有70年底蕴的公司，丰富的历史纵深，不管在电力专业或人文素养层面，都累积了厚实的基础。从前人的披荆斩棘，到近年来的改革创新，一路走来，点点滴滴都是扣人心弦的故事。2年多来，坚持每天一支产出，让我们累积了上千支的影片，也走遍了台湾的大街小巷、山林田野。从屹立在崇山峻岭中涓滴流瀑的大甲溪电厂，充满离岛风光的金沙太阳能发电站，偏僻临海一都展翅的巨大风机，到风灾期间与时间赛跑、不眠不休的抢修工作。受访人员从公司高层主管到基层员工，专题内容从电厂工程到搁浅的海龟卡卡，我们用镜头写下台电每一页精彩画面，留下每一段历史篇章。编辑、摄影、采访、写稿、播报、剪接、后制，一贯化的作业流程。未来的新趋势，而台电这片70年老店面也正迎着风扬帆而行。欢迎您上台电影音网，与我们一起分享点亮台湾的每一刻，如同我们传播电力的同时，也为台湾带来更多的良善与美好。台电大小事尽在台电影音网。这里是台电影音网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见。